带观众朋友来看台湾头一新母新的电气土地公的图案，这是艺术家李玉生上新的创作。伊是想采用台湾的特有种来设计形象，和文化信仰愈有台湾的主体性。今年伊所设计的电气土地公，佮特别结合民风的概念，或者土地公穿草袖正甲，传达守护家乡国土的重要性。土地公图啊开工了后，先伫台北树林的神农宫献艺。这些图案的模样甲一般唱夜拐啊、圆规青菜土地公无同，这是塑形师李玉生电气形象系列的新创作电气土地公。伊结合民风的概念，和土地公穿草袖正甲，以母亲的形象来呈现，嘛甲这个概念写伫双边的剑大顶头。两边的对联，伊是叫福有带奖共一命，福国好命。后边的那个对联，伊是得招坤道不离宗，国防民防。啊，就是对应着咱最近啊，中国来侵扰咱的，若是天空啊、空域啊，或者是海域，所以国防嘛最重要的。李玉生强调，真侪台湾顶头古早毋那是信仰甲表演的功能尔，也透过练功夫来团结守护地方，这也是民风的概念。所以开工的时，伊嘛甲台湾全民安全指引当作竞品来做伙摆。另外，李玉生嘛甲台湾的特有种生物设计伫咧土地公的穿插，代替用过咱定在新名山看到的龙凤这寡传说生物，也互咱的民俗文化愈有台湾主体性。金甲头有咱的长尾山羊，啊，长尾山羊是一种真歹的鸟啊，有人要就是有侵略的举动的时阵，它的攻击性就会变甲真悬。啊，姜仔好伊是伫咱台湾即马最高海拔会当看到的哺乳类动物。土地公庙四界拢通看到，土地公嘛是守护家乡上干基层的神明。李玉生表示，伊嘛毋望未来这些电气土地公除了出顶头，也通结合民风教育，互大人囡仔拢了解民风的重要性。记者卢尚如、郑俊佑台北报道。